2025年聖誕佳節，香港娛樂圈被一則突如其來的喜訊刷屏。55歲的知名女星、資深電台節目主持人阮小儀，在個人社交媒體上低調宣布裂婚，瞬間引發全網轟動。港媒用震撼全城形容這則婚訊，畢竟這位以樂觀幽默形象深入人心的藝人，多年來感情生活飽經波折，如今在知天命之年，猝不及防地解鎖人生新階段，難怪讓外界既意外又驚喜。阮小儀的官宣方式簡單卻充滿儀式感，她曬出一張牽手照，照片中並未露出雙方面容，唯有兩隻手上佩戴的簡約對戒格外醒目，默默訴說着雙手的承諾。配文更是言簡意賅：2025年對我來講是一個好年份，多謝你令我人生下半場更精彩，亦想與愛我的你們分享，多謝你們滿滿的祝福。聖誕快樂！沒有華麗的詞組，沒有複雜的構圖，卻在寒冬裡傳帶出最真摯的溫暖。這份低調納斂的幸福，恰如他歷經歲月沉澱後的人生態度。消息一經發布，評論勾迅速被祝福淹沒，圈中好友與普通網友紛紛留言，有人感慨終於等到這一天，有人祝福兜兜轉轉終遇良人，船有人調侃原來離開商台是為了籌備人生大事。記者第一時間通過電話聯繫到阮小儀，她的語氣平靜溫和，沒有過度的興奮張揚，只淡淡回應感謝大家的祝福，我未有特別說話補充，因為都是同大家一樣，找到自己愛的和愛自己的人就足夠了。願大家都在普天同姜的聖誕節擁有愛與健康，享受生活中的每一刻。這份從容淡定，與他過往談及感情時的激動落淚形成鮮明對比，顯然歲月已經教誨他如何安放幸福。神秘伴侶引猜測，好友森美暖心護航。阮小儀的婚訊之所以引發熱議，除了她的年齡如歌往情史，更因為另一半的身份成謎。由於官宣照片未露臉，且他本人對伴侶訊息絕口不提，網友們的猜測熱情愈發高漲。有消息稱男方是年過6旬的富商，家底豐厚，能給阮小儀安穩的晚年生活。也有網友認為對方可能只是普通上班族，兩人因印趣相投走到一起，過着平淡溫馨的日子。船有人根據他此前的訪談推測，伴侶或虎是相識多年的好友，經過歲月磨合終成眷屬。各種猜測在網絡上發酵，但阮小儀始終保持淡定，對所有追問都不作回應，用沉默守護着感情的私密性。作為他多年的黃金搭檔，森美的回應則為這場熱議增添了幾分暖意。森美在接受採訪時透露，自己早已知道阮小儀的裂婚計劃，船曾參加過他的家庭聚餐，驗證了他的幸福。我當然知道啦，他家裏有毒販的，和他的家人、好朋友一起吃了毒飯，都好開心。談及好友的新生活，森美難掩喜悅，同時堅守保密原則，笑言要保護證人，交給他自己同大家討論啦。我其中一個工作就是要保護他們這段愛情，希望這段愛情可以繼續幸福，所以我都唔講太多新郎哥的事啦。隨後他旋在阮小儀的官宣貼下留言5個愛心符號，用最簡潔的方式送上老友的真摯祝福。圈內人士分析，阮小儀選擇隱瞞伴侶身份，既是對對方隱私的保護，也是他歷經感情創傷後的自我保護。畢竟過往的幾段戀情都已公開開始，狼狽結束，如今他更懂得感情需要低調呵護，而非外界的過度關注。無論男方身份如何，從他平靜幸福的狀態來看，這段關係必然是平等、尊重且充滿愛的。樂觀熒幕形象背後，是半生情路坎坷。在香港娛樂圈，阮小儀是公認的開心果。1996年加入商業電台後，她從廣告部創作人運起步，憑借靈動的表現力在搞笑節目、廢話小說中嶄露頭角，隨後轉型 DJ， 與森美搭檔主持《森美變態樂園》、《早霸王》等經典節目，成為香港廣播界最具代表性的黃金組合。她的聲音極具辨識度，
主持風格幽默風趣又不失分寸，總能用輕鬆的方式化解尷尬，調動氣氛。除了電台工作，阮小儀在影視圈也頗有建樹，從玻璃樽、72家租客等喜劇電影，到古靈偵探、降魔的等熱門電視劇，他塑造的角色大多鮮活有趣，哪怕是配角也讓人印象深刻。2009年，他參加 TVB 烹飪節目《美女廚房》第二輯，憑借一道印度咖喱雞配澳洲花鰻斬獲第2代美女廚神桂冠。隨後推出烹飪書籍《小儀煮飯仔》，展現了多才多藝的一面。多年來，他始終以樂觀、堅韌、接地氣的形象示人，成為無數觀眾心中的寶藏藝人。但熒幕上的歡聲笑語，卻難以掩蓋他私下裡的感情傷痛。阮小儀曾在多個節目中坦承，自己的情路異常坎坷，幾段認真的戀情都因第三者介入而告終。他曾在節目中分享，自己終於明白，感情不是人生的全部，每個人都有權選擇自己的生活方式，不必為了迎合世俗的眼光而勉強自己，也不必因為暫時的孤獨而焦慮迷茫。正是這份與自己和解的坦然，讓他在55歲的年紀依然能保持對愛情的期待，也終於等到了那個能與他攜手同行的人。2025年開啟新生，離職商台與烈婚雙喜臨門。2025年對阮小儀而言，確實是好年份的最佳寫照。這一年10月，他做出了一個震驚業界的決定，告別效力31年的商業電台。這個陪伴他從職場新人成長為王牌主持的地方，驗證了他的青春與奮鬥。在《早霸王》的最後一期直播中，他用標誌性的問候語早晨啊，各位霸王拉開帷幕，平靜地宣布了離職消息。當時他解釋，離職並非因為健康問題，而是希望重新規劃人生節奏，是時候給自己和家人更多相處時光了。他旋透露自己有足夠的儲蓄，選擇裸辭後計劃轉型成為 YouTuber， 多去旅行，學習新技能，好好享受生活。搭檔森美起初擔心他的身體狀況，確認無礙後幽默表示，我可一點都不擔心他的經濟狀況，言語間滿是信任與支持。如今回看，這場裸辭更像是為人生新階段鋪路。離開熟悉的書的歐，阮小儀有了更多時間經營感情，享受生活，也才有了年底的結婚喜訊。從職場到生活，她在2025年完成了一次漂亮的轉型。31年的電台生涯，她從廣告部新人成長為家喻戶曉的主持，用聲音陪伴了一代人的成長。而現在，她選擇將重心回歸生活，在知天命之年收穫愛情，開啟人生下半場。阮小儀的人生軌跡，恰似一部溫暖的勵志故事。她沒有因事業成功而傲慢，也沒有因感情挫折而沉淪。在長達31年的職業生涯中，她始終保持着對工作的熱愛與敬畏，用專業與敬業贏得了業界的認可。在半生的感情漂泊中，她沒有怨天尤人，而是不斷反思、自我成長，最終學會了愛自己。她的經歷告訴我們，幸福從來沒有固定的時間表。有人年少輕狂時遇見良緣，有人兜兜轉轉後終得歸宿。每個人的人生節奏都值得被尊重。55歲的阮小儀用自己的故事證明，無論年齡多大，經歷過多少傷痛，只要心懷希望，坦然面對，就一定能等到屬於自己的幸福。現在的阮小儀依然是那個樂觀開朗的她，只是眉宇間多了幾分歲月沉澱的從容與幸福。她不再執着於公開感情細節，而是默默守護着屬於自己的小幸福。她不再被年齡焦慮困擾，而是享受着人生每個階段的美好。正如她在官宣文案中所說，2025年是一個好年份，而這個好不僅在於遇見了對的人，更在於她終於活成了自己喜歡的樣子。未來的日子，無論是轉型 YouTube 後的事業新嘗試，全是婚姻生活中的柴米油鹽，相信阮小儀都配以一貫的樂觀與堅韌去面對。而她的故事也將繼續激勵着更多人。人生沒有太晚的開始，幸福也從來不缺席。只要你願意相信，
願意等待，願意成長。願這位歷經風雨的藝人，在人生下半場能永遠被愛包圍，收穫滿滿的幸福與安寧。